这叶罗刹感觉有东西啊。哥，何出其不意？叶罗刹那玩意儿老便宜了。出其不意主要讲究一个速度自制。来，兄弟们，四。啊，四，全是竹筒，就是这么丝滑。我操，有个和顺直接能用啊！出其不意，须弥、夜舞青虫以及神药。这小技能搭配的可真合理啊！野生没有夜舞倾城，叶罗刹有出其不意，夜舞倾城，但是是存野啊，少50个存点啊。叶舞倾城加高神，攻资好，速资好，成长高。这只三技能的叶罗刹真的挺屌的啊！必杀冲突，神佑冲突，没法合了。老板，你是玩三公的呀？北镇号下了，哥。